好，我们出去咯。除了韩皇国，每次见到一齐地就头疼万分，眼前似有人影浮现，还有那人却鬼，也曾经念兹在兹要杀一齐地，我八岁之前消失的记忆必定与我的身世有关。天哪，我真觉得我不好预感啊，神医跟一齐地该不会有什么那个吧，希望事情不是我想的呀。心绪纷乱，到荷花池畔走走吧。好，我们去荷花池畔呢。所以是右方那里，该不会遇到了兰香？刚好兰香也睡不着，老人只好来一个彻夜秉烛相谈，好友佳佳。哦，怎么不是兰香？我的好徒儿，为师可终于又见到你了。没想到多年不见，你竟认识了这许多朋友，为师真替你开心。他们对你来说都很重要吧？啊！何必这么心急呢？嗯，为师都还没有决定好要怎么使用这些美妙的对象呢。这个是幻觉吧，幻象的感觉。捡个宝箱，翠鬼，你等我一下。他一定还在附近。到底怎么回事啊？有一种 boss 里面还有 boss 的感觉，一层一层。在附近，在哪里？没有在这里，所以是旁边这里吗？哦，七杀人心太好了，刚好需要。该不是上面吧？所以最大 boss 是雀鬼吗？还是那个冯蒙？还是彭蒙？夹子神丹太好了，刚好也需要，幸好我上来了，上面超多好东西。梅院，哈徒儿，你可知道为师好想你啊。哇，真的是超猥亵的。他一定还在附近。他还在哪里啊？要不要进梅院了吧？我在那里有看到了。嗨，你又想杀了为师吗？真够猥亵的。好，你到哪里了？跑来跑去的。嗯，在这里。那就让为师看看你长进了多少。真幼稚啊，还玩躲猫猫。在哪里啊？我要打了。多余的事物只会让你分心。你身边的那些人，为师就大发慈悲，将他们处理掉吧。不会让你伤害他们。好，那么来了。敌
方使用园林新技能啊！哇，糟糕，这地方的园林，我们谁有消耗园林的吗？应该是有吧，应该。哇，方橙子，恶心啊！好，那我们园林用一下好了。你就那么喜欢他们吗？为师为了将一身本领传授给你，可是用尽心力。如今，你成为为师最完美的传人，不但不感谢，还忤逆我。我得好好的惩罚你才是。你的杀气不比当年，果然是被那些不必要的人给磨平了心智。看来为师有必要重新调教调教你了。住口！雀鬼到底计划什么？在哪里？当年你和幽河那一战，真是十分精彩。为师很难取舍，但是为师果然没看错，最终还是你活了下来。雀鬼到底想干嘛？要杀了你！他想把神医培养成一个杀手吗？就是这样，多么美妙的杀意呀、啊！唯有死亡，才能让你变得更强。好痛，好痛啊！亲手杀了为师和最要好的朋友，滋味一定很不错吧？你能如此青出于蓝，为师真是十分欣慰呀、啊。好徒儿，你做得很好。你的身边只要有死亡就够了。下一次就摘下一齐地的头颅吧。这是你？你身上散发着杀气，心绪紊乱，可是医者大忌。先生为何出现此处？你与雀鬼是何关系？雀鬼是我兄长，然我并非为报仇而来。他果真死了。云清，你可知你的心结一日未解，非但毒患化消困难，日后也可能如同今日一般，在无意中伤害你所珍视之人。我知道你一直在追寻真正的自己和生存的意义，若你想解开心结，彻底了解那段缺失的过去，就和我去一趟寒荒吧。你究竟有何企图？我为何要相信你的话？我乃寒荒国大巫相，受萨雍国主之命而来，
云清，我对你绝无加害之心，只要你愿意，我可以协助你更加强大，让你再无后顾之忧，足以保护所有真实之人。这些逃唐士兵你无需担心，我会派遣寒荒使者前来说明。不必，寒荒事了，我定会来请罪。带路。我等一下神医这张都要骗走了，神医自己去寒荒吗？我们不能跟他一起去吗？我的天哪，所以刚刚是迷障啊，我怎么感觉这个迷障是那个黑人头那个刚那个人造成的，为了诱拐他去寒荒国，我真是有不好的预感。云兄昨日未回房中，硬是彻夜未归，他也未留下任何讯息，究竟发生何事？神医呢？回来没有？啊，那可糟了，宫里来了人，说昨夜死的那些逃堂守卫都是一剑毙命，还说有人看见行凶之人是一名身着白衣的男子，面如冠玉，武功高绝，现在他们就在门外候着，要神医立即出面说明。他们怀疑云兄，这绝不可能是云兄所为。我也不相信啊，可是云清果真不在。谭靖大哥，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谭靖师父，我与云兄昨夜还在此地促膝长谈，他根本没有理由杀人。飞星，相信你已见过那些尸首身上的剑痕，凡事讲究证据，只要曾与云清过招，就会多少清楚他的使剑手法。即使如此，你仍坚信凶手不是他？云兄他，神医绝不会滥杀无辜。谭靖，为什么每次你总爱找我们麻烦？这偌大的帝都，穿白衣多的是，你为何就偏要怀疑神医？你要真这么有闲，就去把全城都查一遍呀，偏要赖在我们这里做什么？望舒妹妹，望舒姑娘的提议我早已命人做了，我此番前来并非为了此事。帝君有请诸位即刻启程。啊，可是诸国首领愿意聚首青山别宫。眼下云清下落不明，你等随我先行。谭靖大哥，我总觉得云大哥在此时失踪甚有蹊跷，也许我该先回静心殿，商请巫部协力寻探云大哥的下落。也好，那么我们稍后在青山别宫会合。兰香姐姐，我不想和那人同路，不如我陪你一起去吧，早点知道神医的下落，我们都能安心。霍天上神何在？还需请他一同前往。霍天哥哥和低头喝了太多酒，还在赖床呢，细雨去叫他。故事正巧展开啊，所以他神医变成当觉得是坏人了。可是我觉得这情有可原的吧，毕竟他的迷障迷住了。哼，一群老儿，这会是开还是不开？你让我们等了这许久，该不会是为了东极那小子吧？帝君，朱儿他肯定是在路上遇到麻烦，才误了时辰。哼，赤焰首领，此会非同小可，与自是希望能有更多部族国家共襄盛举，与先前派遣的使者已对诸位国主首领详细说明竞争面貌以及其中真相，相信诸位定能了解，为防九州倾覆已是刻不容缓。我们确实未曾想到竟有人借神罚之名行弑杀星神之时，只为拔除混沌封印，让昔日浩劫再起。是啊，难怪近年天象大乱，灾祸频仍，这神人共劫实在令人震惊。幸而如今尚可亡羊补牢，予以证实，
南北斗星轮可以匡正星辰与混沌抗衡。霍天上神乃蛙皇之意，亦可助我们重新炼制五色石，封印混沌。只是在此之前，我们必须协力断其混沌根源，止息征战。吾随便说说你也信，真是愚蠢。哼，什么人心冲突可令混沌壮大，境遇便是五色石的碎片，真是无稽之谈。我看你只是想要我们将境遇都交出，再次尊你为共主吧。不错，一心老儿，据你所言，禁忌是人为，而且冯蒙牵涉其中，那冯蒙可是大义爱徒，他脱不了关系，你陶唐也脱不了关系。要俺说，什么禁，什么混沌，都是一心老儿你一手造成的。赤炎，休要胡说。冯蒙一身剑意是我所授，我确实应与其同罪，责无旁贷。待九州平安度过覆灭之劫，我大义愿任凭处置。但此刻，还请众位务必同心，停止征战，共同挽救九州之难。射日王怕是高看了自己吧？我们今日会来到此地，只不过是想看看，一级老儿是否真愿意为了这些年的无能负责，愿意为了九州苍生，交出共主之位。就算陶唐现在真能解决境又如何？一切都已经太迟了。共主，难道真要重选九州共主？哼，早就该重选了。一心老儿，我看你还是赶快退位，我们今日就来重选共主吧。啊！重选共主，确实也是与广邀诸位齐聚于此的目的之一。凡贤德者，皆有父上。灵儿已在宫中自尽，你可称心如意了。放肆！丹珠，你可还记得自己什么身份？我自然知道，我身为东极之主，为守护陶唐浴血沙场，拼尽全力。可如今，却连一个心爱女人的性命都保不住。珠儿，你明知丹羽玄黄之事，林和他确实难脱关系。你现在是东极国主，也是陶唐太子，遇事应该多想想。帝君现在正与诸国商议共主之事，你不如先退下一同聆听。哎，真无聊，九州共主有什么好稀罕的？还要花这么多时间讨论。既然你们尊我为上神，我干脆替你们解决这个难题，大家也好赶紧回去休息。不知上神有何见解？哈，既然星轮可以救世，何不直接让他来坐这位子？啊，阿天，不可胡闹。我何德何能能坐此位？九州共主必须是百姓认可的贤德之人。哎，真麻烦。不然就你隔壁那个人吧，我记得你叫重华。嗯，上次赠我的美玉倒是可口。啊，上神选了重华贤士？居然如此儿戏。但重华贤士确实贤能。重华贤明宽厚，深得民心，确实是足以承担天下大政的人选。哼！哎，帝君，饮水珠乃神水乡求援之婿，莫非？事态紧急，射日王速随于来，请诸位使者暂且休息，共主之事稍后再议。
我看一奇老儿不会是想逃走了吧？该不会真的遇到什么不测？真是超展开了！感觉殿下刚说灵核自尽，然后说丹羽玄华是情，安静，真的是灵核做的。若于四时未归，便由你继续主持。我刚刚在想说该被飞机要变成九州共主，结果现在看来难道是重华贤士吗？不知道为什么我总感觉重华贤士有点阴谋的感觉。仙儿，屏气凝神，心无旁骛，一切声音都将在风的流动中静止。凡人是不是很奇怪？明明那么自私丑恶，却又为何会愿意为他人牺牲自己？